美综合报道，歌手范范范玮琪时常在社群网站上和粉丝互动，除了晒超人气双胞胎儿飞飞翔翔的梦照外，也会分享剧场生活中的琐事。今次日他 PO 出新鞋子的照片，没想到一双大长腿却意外成为网友关注焦点。范玮琪今在社群网站上开心分享他新鞋子的照片，写下好像有点帅。照片中他虽然没有露面，但他将双腿举起并靠在落地窗上，一双纤细美腿展露无遗。虽然已是两个孩子的妈妈，但身材仍维持得相当好，网友的目光也全都聚焦在他的长腿上。照片一出引来网友纷纷大赞，这腿太美，这是最新收鞋姿势，哈哈哈，很漂亮，长腿女神。范玮琪身材保养得宜，凡社自范玮琪 Instagram 范玮琪大秀美腿，凡社自范玮琪 Instagram 范玮琪身材高挑纤细，凡社自范玮琪 Instagram